咱这个老师讲的啦，回向家己愈来愈有福报啦，地位会当愈贵啦弥勒真经，弥勒救苦真经。咱大家做伙看开始。弥勒救苦真经，不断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回天，命报济乐灵山地，莲花印证可三生，陆续在中原三圣地，大智四川王桃心。现今修完挂圣道，感叹时至点心兵，吞雷震开无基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间中华庙，有灵性教归上生，莲花罗庙随玉线。修完显化在高东，南北两极连同树，文玩果切在中央。罗庙降下上天桥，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平日要向回家去，思念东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不来求，得到金莲去超生，认识世来别用主，用疑点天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不难不来侵，要向成佛勤礼拜。相持聪明必慧心，又听声人何说话，耳酸意貌两无心。罗庙降下真天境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到多下世，五福列仙下天宫。各方风行红来对合，各属灵红茶必清，三观大基础，下罪三德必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天点文化结地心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作为菩萨救众生，因命三世六万众，无别灵观跟随因，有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乡里必安宁，八方真武为众生，成念方法显神通。假去则其家日月，约定心乐七个星，规定北方为岁寿，速生诸恶挂家丁，大调万人用之路，为公乐地化为定，四海灵王来助道。国家相会去天空，十方天兵护佛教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无用了得回家去，转得三用弥勒尊，有方铁灵降下生，修福安严归正宗。来往者下真言体，观下东来大藏经，
應以差路上慈念，捨善不教來見先，慈念一並心通大，慈念兩邊一朝心，慈念三邊心歸愛，妄念邪魔化為定，修持劫來順路徑。量氣精元歸佛靈，南無天王太保阿彌陀佛。後壁遮回向有互较概念吼，願眾諸功德，願眾諸功德，回向吼，咱個人叫家己的名啦吼。道場上希望咱怎啦吼，希望咱地嘅咱健中安尼身體咱地步可氹喺線。好啦吼。咁啊，本啊正智穩。再來，願生彌勒淨土中，願生彌勒淨土中，蓮開平平諸尊榮，蓮開平平諸尊榮，積德不退無上道，積德不退無上道，再隨菩薩下閻浮，再隨菩薩下閻浮。這就是回向。平安叔叔要到，要甲咱準備啥？開。來，